哇塞，太满了，这个太漂亮了！看看这一片浆果，红彤彤的。我现在要采一下，看这个个头，哇塞，好诱人呐！现在是芬兰的早上8点56分，还挂着水珠呢。我马上采一下。红彤彤的，这个森林里的红宝石，这个景好漂亮啊！这个太幸福了，一片一片的。几下就会有一定的成就感。我转着这个树根一直在采。好多果实，哇，这里杂质有点多哎。阳光上来了，还看得清吗？看这一片，哇，这个真的是速度超快就采完了。我公公在这里采了7桶回去的，厉不厉害？7桶。哎，真的很快就满了。红宝石，这个简直采起来不要太少，比蓝莓要好采很多。这个用手采一下，看这样一撸就行了，这个果子就下来了。哇，这里真的超多的，但是果实并不是很大。看这里，我们大体的采一下。阳光上来了就不是很好看，是吧？一定要背阴的地方看，漂亮的很哎。森林里的红宝石说的就是它。这个浆果的产出率很高哎，这个野生的果子，快看这里超多呀！哇，不要踩到！哎，阳光好强，有点刺眼。这个不能用这个就不能用工具采了，一定要用手采。哎呀，这个一撸就 OK 了。这阳光好强啊！
真的好多呀，超多，马上就满了呢。这里真的好多，采都采不完那种。哇，已经满了。哇，这个真的是超满哎！哇，已经半桶嘞！哇塞，太满了！这个太漂亮了！哇，倒出去了！天哪，怎么突然间它晃了一下，倒出去好多。哇，我再努力，马上满了。满了，真的满了！看晶莹剔透的果实，真的好漂亮。这是我3个小时后的成果，一个大桶，一个小桶，还可以哈，满满的收获。给我的果子们享受一下特殊的待遇，附加位。回家喽。